叫谢梦清，我来自上海。我选择这款灰色条纹 Polo 衫的理由是它大方得体。我的兴趣爱好是唱歌、摄影，谢谢。因为我从小呢很喜欢看电影，然后我也希望用我手上的摄像机、摄影机记录一下我身边的生活，然后我希望以我的视角看到我所有。